复兴东区呼伦社社区关怀捐赠活动连续第四年举办，受到疫情的影响哦，讲这个关怀据点的午餐停办哦，活动嘛来延两三个月。即马讲疫情有较趋缓咯，捐赠活动头一站就来到鹿港的杨厝社区，以家菜方式赞助猪肉鸡腿，关怀社区的时段。今年因为疫情，社区关怀据点共餐堂停办休困，但是伫咧疫情好转了后，复兴东区呼伦社带来大批猪肉鸡腿，予高连怀社区会当提供搁较好的在地安老服务。我们在地，我们徐镇长及服务员这么大力支持，我们复兴东区呼伦社老人社区关怀据点物资捐赠这个活动，那么福兴东区福仁社捐赠这个仪式已经将近了四年，捐赠每一个社区每个月持续的物资，造福了鹿港地区近400位的这个长者，那有这些的活动都要感谢我们社友，以及政工所在地的服务团队这边。社区用心，市大拢看得到。地方民意代表嘛，纷纷前来共享盛举，力挺社区。伫个图书美鹿港镇长柯志宏的牵线，复兴东区呼伦连续第四年替社区关怀据点的市大加菜。社区关怀据点来做个捐赠物资，以及即摆吼，肉品嘛非常的贵，所以今仔吼特别捐足侪肉品，要在社区，会当讲吼在中介在这关怀据点内底来安尼供菜。能够让他们吸收更多的一个营养，让我讲出一点健康。那也尤其我们福兴东区呼伦社所有社友，也是我们在地年轻一辈的一个企业家，也当讲他们是取之社会，回馈社会，也当讲关心的老人，教导的人，也当好老人，哎，当更加健康。把这个爱传播到我们福兴跟鹿港的所有的社区，这三年多来。加惠了总共有913位的长者，这个爱心，我希望他们能够继续持续下去，让我们这个社会更有爱。关心时代用餐，盼望更加多企业社团，这回用行动来协助老大人在地安养，也希望长辈吃了健康，活了长退休。鹿港镇的阿公阿嬷实在真幸福。大专新闻林桂英鹿港采访报道。